在台中有一名陈先生，长期遭受了这个鼻塞困扰，服用药物还有鼻喷剂治疗效果都不好，打呼的声音越来越大。到医院检查之后呢，经过了多层次微创螺旋刀手术治疗，情况大有改善。陈先生透过手术治疗，终于能顺畅呼吸到新鲜空气，不再鼻塞了。原来他之前因为鼻甲肥厚，又合并鼻中隔弯曲，不止长期受到鼻塞的困扰，还超会打呼，已经严重影响到他的睡眠和生活。鼻塞，然后呼吸不到空气。手术过后就是打呼没了，然后闻得到比较味道这样。由于他一开始服用药物和鼻喷剂治疗效果都有限，后来医师利用了高阶4K 微创螺旋刀，进行了多层次下鼻甲切除手术，精准的移除肥大的静脉组织和增生的肥大底层骨头，保留了正常上皮和腺体，以维持正常鼻腔功能。一般如果我们接触到一些二手烟或者是一些 PM2.5，刺激到我们鼻黏膜，它会发炎。那发炎久了之后，那些纤维组织的部分又有可能再长出来。医师说，过去传统的鼻甲切除术伤口大，患者疼痛感强烈，伤口也容易结痂，术后容易大出血。而雷射手术、射频手术和冷处气化手术也都会破坏鼻黏膜呼吸上皮和腺体，术后容易出现呼吸道干涩，复发率也高。而微创螺旋刀搭配高阶4K 萤幕，对比和明亮度，对于血管组织都更容易看得清楚，手术也更加安全。记者蒋文章台中报道。